报一直以来是美国最权威的 NBA 媒体之一。近日，体育画报评选了新赛季联盟球员排名，作为下赛季最有希望挑战金州勇士的球队之一，绿衫军核心球员的排名已经全部出炉。虽然没有人杀入前十行列，但首发五虎均杀入了前五十。凯尔特人也因此成为全联盟唯一一支五名球员入选前五十的球队。至于为什么没有勇士，考辛斯因伤止牌在了第68位，而火箭也只有四人排名前50。在上赛季欧文缺席期间，罗齐尔扮演了球队首发控卫的角色。他没有辜负主帅斯蒂文斯的信任，尤其季后赛场均能砍下 16.5 分 5.3 板 5.7 助攻的全面数据。这次罗齐尔排名全联盟第82位，16届探花杰伦布朗在自己的第二个赛季迎来飞跃提升，常规赛场均得分队内仅次欧文，季后赛更是场均送出18分 4.8 板 2.4 记3分，成功杀到第47名。而去年探花更是了得，常规赛表现相比米切尔、本西蒙斯差了一截的塔图姆，季后赛直接成为球队进攻端第一核心，场均 18.5 分 4.4 板 2.7 助攻，帮助球队在东决把皇帝詹姆斯逼到了抢七，后生可畏。海沃德上赛季只打了5分钟就因重伤赛季报销，好在如今已经康复归来。加盟绿衫军之前，海沃德是西部实打实的全明星，所以体育画报仍看好海公公新赛季能强势归来，排在第25位。欧文在绿衫军的首个赛季虽然场均得分相比16-17赛季有些下滑，但 49.1% 的命中率、40.8% 的三分命中率均创造了生涯新高。之所以排在第17，和伤病有一定的关系。最近三个赛季，欧文常规赛一共缺席了61场。是的，没有想到，霍福德才是凯尔特人排名最高的球员。霍福德拥有稳健的球风，全面是他最大的优点，进攻、防守、策应、三分、关键球无所不能。还是那句话，不要用数据去衡量霍福德对球队的价值。另外，绿衫军另外一名重要球员斯马特本次则没有入围前100，这可能跟他糟糕的进攻有很大的关系。不管怎样，在斯蒂文斯的率领下，新赛季的绿军是最有希望杀出东部挑战勇士的球队之一。